为什么大家觉得张学友唱歌好？因为我唱不好。为什么大家觉得张学友不帅？是因为娱乐圈更新换代的速度到底有多快呢？昨天90后天下，今天就是00后。赵薇也曾经在节目上说过，娱乐圈的门槛确实变得很低，大批流量明星涌进圈中，不看演技，只看颜值，粉丝也是应接不暇。到底该给哪位哥哥去应援？以前明星不多，一个明星可以红很久，如今一个又一个当红小生，但很多人可能过了两天就变成无人问津的路人。不过有一个人呢，却打破了这种现象，他就是刘德华，出道至今红了40年。是10年呢，庆祝，当然要庆祝，但是不是庆祝一个人红了40年，是庆祝一个人认认真真的工作40年。他的敬业、人品以及对待粉丝的态度，多年来的孜孜不倦、自我克制，让他成为娱乐圈的常青树。连天王都努力了40年，普通打工人还有什么理由懒惰呢？这就是偶像天王的积极影响力。刘德华说，别人说我是天王，但忘记我其实也是普通人，会哭，有时也很笨，但从未停止过脚步。虽然身为偶像，但他的敬业才是最大的优点。最红的一年，刘德华接拍了12部戏，有时候每天的睡眠还不到2小时。可是尽管如此，他从不喊苦。自从入行拍戏以来，刘德华身上因为拍戏造成的伤口早已经数不清楚了。只是刘德华作为演员的基本素质让他非常低调，没有对外公开，而且就算在片场受伤，刘德华也只是简单的包扎一下，绝对不会影响拍摄进度。对比那些磕破点皮、流了点血就能上热搜的流量明星来说，刘德华的形象和素质远远无人能及。对此，刘德华并没有自夸，反而直言是现在的时代变了。就好像我说，准时现在是一个优点呢，准时不是应该的吗？这个是被要求的，还是你自己要求？你们自己要求？我们训练班就是这样训练的。OK， 可能现在已经要求跟以前不一样，所以哎，连准时记台词都是优点，我就觉得这个会要重新再定义一下。试想，如果能获得这样的他的宠爱，哪怕是一个拥抱都感觉拥有了整个世界。可就在38年前，谁还记得被刘德华亲吻过的那个婴儿吗？从他出生的那一天引来了50多位记者围观，出生的第二天就被各大媒体、报刊、杂志报道，出生一周后他的第一个封面杂志就诞生，创造了香港杂志封面年纪最小的记录，同时也是该记录的保持者，而这个人就是谢霆锋。众所周知，谢贤也是一名演员，在娱乐圈交友甚广。有一天，谢贤抱着还是婴儿的谢霆锋来剧组探班，刘德华看到婴儿长得特别可爱，于是忍不住地亲吻了他一口。1987年，谢霆锋跟随父母移居到了加拿大，原本是听从家人的安排，享受平凡的人生，但是一次开演唱会的经历彻底改变了他的想法。看完演唱会之后，谢霆锋慢慢地喜欢上了音乐，于是在1995年的时候，他决定留学日本东京修读音乐。就这样，他在日本待了长达3年的时间，在这3年里，他创作了自己的第一首单曲《估计错我》，并且凭借着这一首歌正式进入了娱乐圈，签约飞图唱片公司。随着《无声房有声》、《黄种人》和《谢谢你的爱1999》等等歌曲的横空出世，让谢霆锋瞬间就火遍了大江南北，成功的在乐坛有了一席之地，一下子成为了两岸三地的偶像，也打破了四大天王垄断华语乐坛的局面，并翻身成为比天王还要具有人气的新兴偶像。之后的他上春晚、发唱片、开演唱会，在音乐上的成功已经满足不了他，他把工作转向演戏，在音乐方面取得了不小的成绩。在演艺方面，谢霆锋也是很有天赋，从来没有学习过表演的他也收获了不少影迷。当他长大成为巨星之后，再次见到刘德华，那光景就变得很不一样。小时候还没有记事，谢霆锋自然不知道抱自己的是怎样的一个男人，等到长大他知道后，就将对方当作偶像，两人见面没有什么隔阂和拘束的感觉，相反显得十分亲近。霆锋，霆锋，他们四位，他们四位阿哥都不够你一个，你一个四哥搞定，刚才他给电话我。他说仔，我支持你的，你放心。
想必刘德华见到成长的如此优秀的谢霆锋，比起对后浪的无奈，更多的是一种骄傲和欣赏。不管怎么说，这都是自己看着长大的孩子，不优秀反而会觉得恨铁不成钢吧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小编带来的这一期视频的内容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哦。